接下来请收看经典读诵。自发舌根愿，又愿今日道场同业大众，广集十方四生六道一切众生，从今已去乃至菩提，舌痕不尝伤杀一切众生身体之味，不尝一切自死之味，不尝生类血髓之味，不尝冤家对主毒药之味，不尝一切能生贪爱烦恼滋味之味，愿舌恒尝甘露百种美味之味，恒尝诸天自然饮食之味，恒尝香积相伴之味，恒尝诸佛所食之味，恒尝法身戒定慧熏修所现实味，恒尝法喜禅悦之味，恒尝无量功德资质慧命田和之味，恒常解脱一味等味，恒常诸佛泥环至乐最上圣位之位，以发舌根愿尽，相与至心，五体投地，皈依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真实佛，南无天主佛，南无药高音佛，南无信尽佛，南无婆伽罗陀佛，南无福德义佛，南无燕翅佛，南无无边德佛，南无俱成佛，南无狮子游佛，南无不动佛，南无性清净佛，南无虚空藏菩萨，南无萨陀波伦菩萨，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力哀悯护护，令众等得如所愿，满菩提愿，次发生根愿。又愿今日道场同业大众，广集十方四生六道一切众生，从今日去乃至菩提，身常不觉五欲邪魅之处，不觉火汤炉炭寒冰等处，不觉恶鬼头上火燃羊铜罐口焦烂之处，不觉畜生波裂苦楚之处，不觉四百四病诸苦恼处，不觉大热大寒难耐之处，不觉蚊锐爪虱蛀虫之处，不觉刀杖毒药加害之处，不觉饥渴困苦一切诸处，愿生常觉诸天妙医之处，常觉自然甘露之处，常觉清凉不寒不热之处，常觉不饥不渴无病无恼修强之处，常觉无有刀杖苦楚之处，常觉卧安觉安无诸忧怖之处，常觉十方诸佛净土微风吹生之处，常觉十方诸佛净土七宝浴池洗荡身心之处，常觉无老病死诸苦之处，常觉飞行自在与诸菩萨听法之处，常觉诸佛涅槃八自在处，以发生根愿尽，相与至心，五体投地，皈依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行明佛，南无龙婴佛，南无持轮佛，南无财成佛，南无示爱佛，南无法明佛，南无无量宝明佛，南无云相佛，南无慧道佛，南无妙香佛，南无虚空音佛，南无虚空佛，南无月三界菩萨，南无跋陀婆罗菩萨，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力护护摄受，令众等得如所愿，满菩提愿，次发一根愿。又愿今日道场同业大众，
广济十方四生六道一切众生，从今日去乃至菩提，亦常得知贪欲嗔恚愚痴为患，常知身杀盗淫妄言绮语两舌恶口为患，常知杀父害母杀阿罗汉出薄身血破和合众谤佛法僧不信因果是无间罪，常知人死更深报应之法，常知远恶之事亲近善友，常知资受九十六种邪识之法为非，常知三漏五盖十禅之法是障，常知三途可畏生死苦惧苦报之处，愿意常知一切众生皆有佛性，常知诸佛是大慈悲父无上医王，一切尊法为诸众生病之良药，一切贤圣为诸众生看病之母，常知皈依三宝应受五戒赐行十善，如是等法能招天上人中圣报，常知未免生死应修七方便观暖顶等法，常知因行无漏苦忍十六圣心，先修十六行观观四真谛，常知四谛平等无相故成四果，常知总相别相一切种法，常知十二因缘三十因果轮转无有休息，常知修行六度八万诸行，常知断除八万四千尘劳，常知体会无生必断生死，常知十住皆品次第具足，常知以金刚心断无明暗得无上果，常知体积一照万德圆备累患都尽成大涅槃，常知佛地实力四无所谓十八不共无量功德无量智慧无量善法，已发一根愿尽相与至心五体投地皈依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天王佛南无诸净佛南无善财佛南无灯焰佛南无宝应身佛南无人主王佛南无罗侯首佛南无安稳佛南无狮子翼佛南无宝明文佛南无得力佛南无遍见佛南无马明菩萨南无龙树菩萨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心哀悯复护摄受令众等得如所愿满菩提愿，赐发口愿，又愿今日道场同业大众广集十方四生六道一切众生，从今日去乃至菩提，口常不毁子三宝，口不谤弘通法人说其过恶，不言作善不得乐报，作恶不得苦果，不言人死断灭不复更生，不说无利益损他人事，不说邪见外道所造经书，不叫人做十恶业，不叫人造忤逆罪，不称扬人恶，不言俗间无趣好戏笑事，不叫人辟信邪师鬼神，不评论人物好丑，不称骂父母师长善友，不劝人造罪，不断人作福，愿口常赞叹三宝，常赞叹弘通法人说其功德，世人善恶果报，常说误人生死神明不灭，常发善言使人利益，常说如来十二不惊，常言一切众生皆有佛性当得常乐我净，常叫人孝养父母敬事师长，常劝人皈依三宝受持五戒十善六念，常赞颂经典说诸善事，常叫人尽善之事远恶之事，
常说十住佛地无量功德，常使人修净土行，庄严极果，常教人勤礼三宝，常教人建立形象，修诸供养，常教人做诸善事，如救头然，常教人救济穷苦，无暂停息，以发口愿尽，相与至心，五体投地，皈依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释华佛，南无高顶佛，南无无边辩才成佛，南无差别知见佛，南无狮子牙佛，南无离陀不佛，南无福德佛，南无法灯盖佛，南无目犍连佛，南无无忧国佛，南无义思佛，南无药菩提佛，南无狮子游戏菩萨，南无狮子奋训菩萨，南无无边身菩萨，南无观世音菩萨。又复皈依如是十方尽虚空界一切三宝，愿以慈悲力复护摄受，令众等得如所愿，满菩提愿。诸行法门，又愿十方尽虚空界四生六道一切众生，从今发愿之后，更能具足诸行法门，笃信三宝，恭敬法门，不怀疑惑，坚固法门，欲断起恶，勤忏法门，欲愿清净，念回法门，不毁三业，护身法门，永尽四世，护口法门，悉心清净，护意法门，具足所愿，菩提法门，一切不害，悲心法门，化使利德，慈心法门，不毁他人，欢喜法门，不欺他人，至诚法门，欲灭三途，三宝法门，终不虚妄，真实法门，不慢彼我，舍害法门，无有犹豫，切结法门，断斗讼议，无争法门，奉行平等，应正法门。又愿众生具足如是无量法门，心趋法门，观心如幻，意断法门，舍不善本，神足法门，身心清变，心根法门，不愿退轮，净根法门，不舍善恶，念根法门，善造道业，定根法门，摄心正道，慧根法门，观无常空，心力法门，阅魔威势，尽力法门，一去不还，念力法门，未曾忘舍，定力法门，灭众妄想，慧力法门，周旋往来，净觉法门，即行佛道，正定法门，待得三昧，尽信法门，不要愚称。愿诸众生悉具菩萨摩诃萨如是等百八法门，亲近佛土，劝化千疾，悉度众恶八难之处，摄诸真颂称慧之人，勤行众善，摄懈怠者定义神通，摄诸乱想，以发愿尽，相与至心，五体投地，皈依世间大慈悲父。南无弥勒佛，南无释迦牟尼佛，南无法天净佛，南无断势力佛，南无即势力佛，南无慧华佛，南无坚音佛。